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个礼拜的关心事政做回来，我是蔡小君。俗话说天有不测风云，人有旦夕祸福，因此如何有效预防和因应各种灾难就显得格外的重要。在今天的节目中呢，为你邀请到三位专家，三位来宾要带大家呢来传授各位各种生存自救的技能，同时要检视一下我们基隆市政府在遇到灾害时有什么样的量能来保护大家。首先为你介绍第一位是我们基隆市消防局局长尤嘉义。小君，各位观众大家好。嘉义局长好。第二位呢是我们基隆市消防局第二大队副大队长王君维。小君主播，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君维好。第三位呢是我们的小队长，我们的罗竹君。小君主播，各位观众大家好。竹君好。要先带大家来看看哦，这一次4月3号的花莲大地震，我们基隆市也特别组了一队前往灾区进行救援。特种搜救队队长王俊伟报告，本次04、03花莲救灾任务顺利完成，应到14名时到14名完毕。不畏艰难，从基隆南下绕道南回，前往花莲地震灾区支援救灾的基隆市消防局特种搜救队，在6号晚间任务完成，顺利回到了基隆消防局。市长谢国良亲自迎接这群特搜英雄，颁发加菜金勉励，并深深一鞠躬，感谢队员们投入救灾的辛劳。除了我等一下想要跟各位握手表示感谢以外，请先接受我深深的一鞠躬，谢谢大家，你们真的辛苦了，谢谢。这次基隆消防局特搜队绕经南回，前往花莲救灾。回程从花莲港搭轮船到苏澳港，再开车回到基隆，完成了环岛84小时的紧急救援任务，可说是相当不容易。地上是在沙卡当步道，那边其实有2个受困案件，总共有6名2大4小的一个失联的民众。那我们同仁一样出5名，然后跟其他的县市消防局同仁，好，那到达那边去搜索。那边是里面是环境最险峻的，因为它土石的坍方是最大的，面积最大，然后再加上它上方有一个堰塞湖。那经过观察之后，其实它堰塞湖的水位是很满的。那再加上现场的余震不断，其实我们很担心说，因为余震的话，它可能堰塞湖的水位有可能会溢体或是一些碎掉的话，其实水就会直接从上面流下来啊。现场环境我们是比较担心这一个。那我们也在现场跟其他县市找到了2名的大体。那由于现场其实那个大石头真的太重，那是大超过5吨以上，那现场使用破坏机具其实也不容易将大体搬出来，再加上现场已经开始下雨了，那现场的搜救状况就暂时暂停。那其余的一些零星部分，其实就我们有带一些外国旅客，比如说瑞士的、英国的，共8名，然后协助他们到火车站，然后甚至要协助搬运一些民生物资，然后空投到那个金鹰酒店那边，好，不管是一些民生物资的部分，哦，协助空投到金鹰酒店。在花莲的这一段期间的话，其实每天晚上哦，或者是说，其实到达现场都一直不断的有余震。那晚上大概2点4点，每天就是都会有一个比较大的余震，也会因此而惊醒这样子。那刚好我们住的那个旅馆的部分呢，最后一天是有一个外籍的人士啊，看到我们正好在用餐的时候，然后他也就是过来主动帮我们倒个咖啡，然后跟我们做一个闲聊这样子。之前的话是107年有一样也是花莲的大地震，对啊，那一次的状况其实就是单纯的建筑物倒塌，好，那我们也是到达现场之后，就是尽量协助里面的搜索，然后确认说里面有没有其他的一些受困者。对，那这一次比较不一样的是，在建筑物倒塌的情景执行完毕之后，其实它比较多严重最大的其实是在山区，它是因为道路坍方，所以会有一些失联的民众，然后甚至有一些受困的民众啊，所以它处理的情形是不太一样的。这个任务完毕。先稍事休息后，我想过几天我跟局长会跟搜救队的同仁大家一起来思考，就是从这一次的搜救经验来借鉴，未来如何可以加强大家的装备、大家的设备，以及整个在执勤过程中所有需要的配套。我想透过这一次的经验，我们也可以好好来检讨一下，透过每一次经验我们检讨精进，让我们的搜救团队可以在更安全的环境以及更周延的设备下做好他们的工作，我觉得是这一次很重要的一个未来我们要做的事情。真的是很重要的事情，要请教局长跟大家分享。其实基隆那时候也是真的很厉害，有那个老旧房屋就这样
整个岛。然后我记得我们是高层楼，然后也是摇得很恐怖。然后请教局长，就是就当天的应变作为及逃命保卫自己的一些原则。啊，这个我必须跟大家说明一下，因为我相信大家都住在台湾，所以应该常常遇到地震的情况。那地震不外乎就是一开始一定会有很剧烈的摇晃，所以第一件事情就是要保护自己的身体性命，不要受伤。那当然我们现在都会去推广大家做所谓的趴下掩护稳住的动作。那这三个动作呢，其实是希望你最少要保护你的头部，就刚刚主持人所说的，那保护头部其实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所以趴下掩护稳住一定是第一个时间要做的。那当然你在做这三个动作的时候，可能要去想一下你到底在什么环境下。趴下掩护稳住我们是希望坐在它的时机是在有你有桌子底下，那这样就可以做趴下掩护稳住。那大家可能要想一想，譬如说假如今天是白天，那假如我坐在轮椅上，那我怎么样去做趴下掩护稳住？我假如在床上睡觉的时候是半夜，那怎么样做趴下掩护稳住？那这个可能在我们的防灾手册上面其实都有这不同的时机怎么样来进行保护自我的动作。是，那摇晃完了之后呢，大概30秒左右比较不摇了，那我们就要赶快去确认我刚刚做的哪一些事情，后续的动作。譬如说你要去确假如我刚刚在煮饭，但是我去做了趴下掩护稳住的动作，那个火还在啊，所以你要去把第一个把火源要把它关掉，第二个就是要确认一下我的大门口有没有变形，这样我才能够出去。逃出去。那当然后面还有一些项目是，例如说假如在时间再长一点，那我们可能先确认一下我的房子是不是安全，然后假如龟裂的情况太过危险，那么我们就要开始进行避难的动作。那这个疏散的动作就是我要离开家里，要到其他的地方去做疏散，那我就要携带我的这个紧急避难包。那这个避难包当然里面还是有一些准备的事项。那我们在我们的官网上面，消防局的官网上面都有一些建议的事项，譬如说你要尽量能够准备3天的食物、饮水，然后个人的药品，或者是一些比较适合自己用的东西，那都会在这个是我们其实这个是我们在做宣导的时候进行的，就是让民众觉得自己需要在这避难包里面要放什么样的东西。那紧急避难包原则上一人一个，那自己准备自己的，因为你要帮小朋友准备，跟你跟爸爸妈妈准备，跟自己准备的东西会不一样。尤其是有一些个人习惯服用的药品，那个一定是不一样。那假如 baby， 我可能要去准备尿布，等等的东西，所以才希望说每个人自己准备自己要的东西。那当然，对，当然大家也会讨论到说啊，避难包我要到底要放在哪里？那通常是我的建议是，我希望大家放在门口，你会去躲的地，第一个会去躲的地方啊，比如说你的趴下掩护稳住会坐的地方啊。假如说自己家里面的桌子是没有办法做趴下掩护稳住的，那么你可能要去这三个动作，你可能要坐在家里比较坚固的地方，那就是有可能是柱子，有柱子的地方通常是家里比较坚固的地方，你就可以把紧急避难包放在那里。或者你可以把它放在门口，我就刚刚我的门口，因为我要开始做疏散，那么我去经过门口，我就一定可以拿到那个紧急避难包。那当然后面的假如说你到其他地方去疏散，那可能就是要开始比如说你打开你的收音机啊，或者是一些相关的运用相关的媒体去获取一些讯息，我到底要去哪里做疏散，所以做收容，我哪里可以取得我们现在的维生的一些物资。那这个在我们地震发生后，我们只要有开设紧急安置所，那么他们就会，我们也会po这样的讯息，
给民众，那民众就可以透过媒体就可以知道这样的讯息，就可以进行相关的一些避难的措施，这样。是，所以市府其实也做了一系列的一些保护跟检测措施。当然，对，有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吗？那刚刚我提到是说我们到避难所去嘛，那也有可能是我一出来，可能第一个想到的不是到避难所，而是想到我的亲人到底现在怎么样，所以刚刚我们一开始谈到的那一些在家里有可能都是自助，那出来之后呢，你可能要去关心你的家人，所以就会进一步到所谓的互助，你可能要去想一想你的家人，或者是左邻右舍有没有需要协助的项目。那譬如说要观察看有没有起火啊，因为震后的火灾根据以往的灾历或者是研究都是最大量的，也就是说地震假如后面引起的火灾造成的伤亡有几乎还对将近有70%是会有这个情况，尤其在日本它的情况又更严重，因为日本他们崇尚木造的建筑物，所以假如摇了之后，地震发生之后，他们的震后火灾也是一个很难处理的部分。那当然我们就要去关心左邻右舍的一些情况。那最后当然假如说确定比较没有相关的余震，那我们就可以回来准备做复原的动作，而不是家里乱七八糟啊。那我们可能要找结构技师确认一下这栋建筑物是不是安全。那假如说安全还有可能是需要补强的，那这个是通常他们会贴那个黄单，就表示他必须要再做补强我才能够居住。那还有假如说贴了红单，那么可能就要谈到后面的一些处理，他可能要不适合人居住，那当然就要拆除重建等等的一些复原工作要进行。对，所以就要记住很多的步骤，当然最重要就是要先准备好紧急避难包，这件事情真的很重要。那刚才我们看到影片啊，其实有一段我觉得蛮触目惊心的，就是我们的那个搜救队员他们是历经爬坡，而且是在滚石堆中。我们要请教军委这一次呢带队进去营救大家的时候最大的挑战是什么？其实这一次我们接获到动员命令要出去的时候，然后因为我们出发之前就知道说中横已经断了，然后其实要往花莲那边也断了，所以我们第一时间想说哇，我们要绕过南回的部分，然后再绕过1/4个台湾，然后再到花莲这样子，对啊。所以其实我们当初在设想，其实可能大概10点多出发，可能到那边大概要12点了。然后心里想说啊，其实我们出去同仁大概就是开车出门就是安全第一哈。可是我们同仁出去的时候，其实他们可能警报器开，每个同仁其实都是非常想要赶快到现场去帮忙哈，救助一些灾民。好，那当然他们在肾上腺素爆发的时候，其实他们其实是非常专注在驾驶座上面的。那一路上其实会跟他们讲说，那我们到了休息站是稍微休息一下。其实同仁大概都是到了休息站之后，他就是上个洗手间啊，我们就换个人又继续往下开。所以一路上我们这样就新竹稍微休息一下，台南休息一下，那我们到了屏东的林边加油站那边休息一下的时候，那那时候比较温暖的是其实那个加油站的我们在那边停靠休息一下，那加油站员工其实看到我们远从基隆下来啊，其实他就准备几个茶叶蛋而已，可是我是心里就觉得说很温暖了，对啊，就是你像虽然他不是很暖，可是我们心里感受到啊，我们是就是受到的是很温暖的。然后结束之后，我们又再到台东的时候，基本大概已经晚上6点多，然后我们在那边就是简单吃个东西之后，然后我们又往花莲了。其实南回这段从屏东然后台东其实也是有一段路。然后我们在用完餐之后，其实就有热心的民众看到我们说啊，我们的后勤车上面有基隆市消防局的字样，然后他也看到说，他也很感动，看到我们从最远的基隆下来，对，然后他就 po 了一张就听到警报器响，然后就看到说我们吃完饭，然后又风尘仆仆又继续往花莲开过去这样子，对，然后我觉得这其实也对我们是一个很大的一个鼓励这样子，对，那因为到了花莲之后，其实第一天现场，其实我们从新闻看到大概是天王星大楼，感觉就是它比较严重。那其实到现场之后，其实有一个那个罹难的老师了哈，其实他好像听说是想要再回去再救猫，好，然后后来就是压在。可是我们到时候其实大概这个任务其实个性已经结束了。那当天晚上我们赶得及搜救的会议，他说隔天早上我们再到
台八线公路段那边，那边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就是比较多状况，对啊。那时候其实隔天早上我们到那边才知道说，哇，其实这次地震建筑倒塌，其实受困人数其实没有那么多，反而是在台八线路段这一边，然后它有金鹰酒店。那当时我们其实还资讯不知道，我们不晓得还有那个西堡国小，其实它还有很多人，还有甚至一些游览车民都受困在当地的那个隧道的那部分，对，因为那地震发生早上大概不到八点的时候，那刚好大家可能要出去，所以其实那个路段有很多的民众受困。那我觉得最大的一个其实就是在资讯的部分，因为道路中断是已经知道了，可是在通讯的部分，其实现场的通讯其实是不完整的，对，它有一些零星的资讯。那对搜救人员，其实我们第一个是要先掌握现场灾害的一个全貌，比如说这个路段到底有多少人受困，那他们的一个伤势怎么样，那现场大概缺了什么东西。对，那交通中断的部分，我们最后是跟空军总队的直升机搭配，其实是借由人力下去往从金鹰酒店那边下，因为直升机下去的话，其实它要有一定的空间。我们从直升机那边下去之后，那才把那个沿路这一段，因为它全长大概可能10公里，我们就是有高雄市那边，我们就他就沿路把所有的一些资讯全部确认之后，然后最后再回传回来，那我们才有办法针对这些部分一步一步的去做处理。那我们同仁在进去再做一个把灾民带出来的时候，其实里面就有一个那个17岁的高中生，然后他当时就是因为一个开放性骨折，所以急需要被带出来。对，那后来其实我们是4月4号，就是跟各县一起合作之下把他带出来。不过比较遗憾的是，他好像后来其实听说还是因为就是时间太久了，那他好像有点过世。那我其实心里在想说，如果我们当时不管是在通讯方面如果更好的话，其实也许早几个小时，或者早半天，或者早一个晚上，或早一天，其实都很希望能够把那个17岁的高中生能够让他及早送到医院来做一个救治。对，所以这部分是在通讯的部分，我是觉得是一个挑战。对，然后现场可能不管我们同仁进去到，因为我们其实在外面的时候其实通讯是 OK 的，可是在比较一进去，对，一进去的部分其实我们的手机无线电其实是通讯的部分其实是没有那么完整的，对啊，所以里面接发器也都被震坏。对对对对对对，所以其实灾时的时候，其实通讯的部分是很重要，就及时的讯息。那如果它很完整，我们是当然希望说能够把一些伤势比较严重，能够尽快的带出来。对，然后其实资讯比较明确之后，确认之后才发现，哇，那其实整个台八线路段这样子受困在里面，光是金鹰酒店大概就有400多个人，对，就有400多个人。然后当时那边回报说，其实他们里面比较需要的物资，原本以为是一些干粮什么，也许空投还方便，结果后来发现，干粮他们有，或是饮食有，就差是水。我想说，那水的话其实就还蛮比较麻烦，因为假设他是500个人好了，那一天又喝个2-3瓶矿泉水，其实那个直升机其实不是说你要直接就可以空投或什么的，再加上那个架次还要看天候的，对啊，所以在现场的挑战其实还有包含到就是也思考到物资的部分应该要怎么样去运送，对啊，当然公路的抢修是如果它能够越快抢修，对疏散专门是最快，可是在还没有之前可能就还有涉及到一些物资的部分，怎么样能够让这些受困的灾民能够暂时能够安抚他们，能够一个基本的一个饮食没有问题，对。然后当中还有其他路段的一些民众，但是有些民众其实他们可能还有些故事，他们还不愿意离开那个地方。就是其实如果能够移动到金鹰酒店来讲，相对是比较安全的。对对对对。然后后来我们在搜索也救到一些情资的部分，其实还有就是在那个小锥路古道那边，其实有找到一个大体，对，那大体的部分我们就是同仁部分，因为跟其他县市合作，它其实是在一个边坡那边，对，那其实上面其实还是地震的余震不断啊，它其实那个落石就一直下来，对啊，那所以那部分其实，那还有就是同仁，其实我们平常的一个训练的熟练度其实都够。那在那样子比较艰困的环境下，其实同仁大概各间互相合作，以一个最快的速度将大体，然后把它搬运出来，到一个比较相对的安全地方。因为那个地方
其实是随时都有落实下来。对，我们是尽量以最快的速度，然后其他的同仁就在帮忙上面看一下，那也有利用一下空白机，因为它上面其实有很多状况我们看不到，那我们可以利用空白机稍微看一下说，是不是有一些状况，然后底下的人其他就是用个哨子帮忙说，吹一下哨子说啊，如果万一有一些状况，他同仁就赶快要撤离。对，那另外还有一个就是那个灾民的部分，就是那个17岁高中生了，就是刚影片上面看到的，其实那一段路程就是落石很多。对，哎呀，那剩下还有一个沙卡当步道，那个摊方的面积就很大。对啊，那一个部分大概就是有，最后面资讯确认之后，总共应该是有两个案件，然后有4大2小。那上面部分由于它其实还有一个堰塞湖，那当天的时候其实我们也是比较担心说，万一如果地震余震不断的话，它上面堰塞湖会不会就是如果有些崩裂的话，对，它水可能会泄下来。对，那还好所幸是没有。对，然后还有就是我们到了4月5号，其实还有就慢慢开始在下雨，还好不是下很大。对啊，那我们就是这一次去的话也是跟107年的那个花莲大地震有一点稍微不太一样，是那一次大地震是刚好就是云门翠堤倒，对，然后还有就是白金庄，它大概是比较没有那么严重，所以那时候其实比较就是像是地震的建筑物的部分。可是这一次的部分，它除了那个天王星大楼之后，它反而是在那个公路段、公路线的路段的部分，其实它是因为道路坍方，所以它面临的是比较不一样的是受困民众在那边。然后像有一些像民隧道那些路段，其实直升机它是没有办法靠近的，你要空投物资也没办法。对啊，这是虽然是一样地震灾，可是在花莲发生，让我们发现到说其实它是有不一样的形态。然后再加上这一次，其实它所在离那个公路边其实大概都不会太远，可是我也想到说，其实像之前的那个88风灾，或者像那种小林村那边一样，其实我们在面对的时候，有可能是搜救人员有可能需要在更深入到这个村落里面，那我们可能需要3天2天的时间，在里面甚至要在里面过夜，因为我们基隆本身是属于丘陵地，所以不太像高山，你需要这样过夜情不太多。可是如果真的我们要去支援的时候，可是我们的训练上可能就需要想到说，那边可能通讯不好，所以我们的那个手机地图我们可能就要学用离线的。然后我们在扎营的部分，可能还要找当地的一些山民那一边哈，了解说他这边的路段怎么样。那如果我们要扎营的话，我们大概路程多久？我们要扎在哪边？那选择地点，当然还有就是说，真的高低顺向，因为你如果选择不好的话，也许可能你晚上过夜之后，整个帐篷都湿掉了。对，然后在山上最怕就是天气冷。对，那晚上它会有一些那个雨水什么的，对，早上有水汽，那整个帐篷湿掉，所以这个部分其实对我们都是一个挑战。然后另外一部分就是，其实这次运气算很好，是它没有下大雨。那如果万一如果后面搜救的过程下了大雨的话，有可能它就会变成像，对，因为更困难。所以这些都是也给了我们一些就是一些思考的方向，对，我们要怎么样去准备？如果真的碰到的话，该怎么对要怎么样去准备？然后还有就是。就是其实局长之前有跟我们提到说，就是在管理上，对，如果真的话，哇，如果真的是发生这样大规模灾害的话，其实我们要怎么样来管理？比如说各县市来支援的话，那我们是不是有一个 SOP， 然后让各县市来能够有条不紊的，然后分别去来做这样的？因为毕竟各县市都会来支援，可是我们要怎么样把这些收集这些资源，然后现场的状况，然后妥适的把这些资源分配到最合适的地方？对，这个其实都是我们可以好好去思考跟一个挑战的。是，真的很挑战，但是都是很宝贵的经验。那透过这样的一些历程，就会知道下一次我遇到灾害时该怎么做。那要请教局长，是不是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遇到灾害的时候，常常会有很多民众的造成伤亡，在紧急的救护中，我们要注意哪些状况呢？一般我们在紧急救护都会谈到一个东西叫做生命之链。那生命之链大概包括有6个圈圈。那其实你会发现说，前面的3个圈圈跟我们的民众有关，第4个圈圈其实就是我们同仁到达现场之后做所谓的高级的 CPR， 然后后面2个圈圈，一个是医院，一个是他自己本身的复原的能力。那我们现在就谈一下前面那个3个圈圈，其实是民众可以做到的事情。那前面的3个圈圈呢，其实就第一个包括打119，
那第二个就是做 CPR， 第三个是做 AED。那这三件事情可能在民众你有发现民众没有呼吸心跳的时候，你可能要非常的时间很短的时间，你就必须要想到打119 CPR 加 AED。那这个其实讲起来也不会太难，这都是我们平常会做的事情。但是因为你看到有受难的民众，所以你可能会很紧张，这个是一般人都会有的反应。所以当你发现了一个灾难现场，你打119，我不能说叫大家要练习，但是真的要大家要稳，要沉，要不要慌，静下心来，不要按错，然后不要慌。119倒不会按错，是连自己的地址都讲不出来，讲不出来，因为这个恐慌，遇到事情的恐慌，这个是人的心理反应，这是没有办法的。所以要让自己先冷静下来，然后想一下现在这个灾难发生的位置，怎么样来描述那个人事时地物给119的同仁知道。那之后呢，就会开始叫请一个要准备要去做 CPR 嘛，那当然还要有另外一个人去拿 AED。那你也可以先做 CPR， 叫人家帮你打119跟拿 AED。但这两件事情，你在教导民众去帮你拿的时候，要指明，不能说指名道姓，但是至少你要告诉他啊，比如说穿橘色衣服的帮我拿AED， 穿红色衣服帮我打119。那他们这样接受到明确的指示，他就会比较容易来协助你做现场的这三个圈圈。就119 CPR 加 AED。 那拿 AED 这件事情呢，现在我们的手机很方便，所以通常会有 APP 来告诉你在哪，你的离你最近的 AED 会在哪里。那像在基隆应该是在一些公共场所，还有我们的学校，我们现在打算在每个学校都设有这个 AED 的这个机器，可以让大家来操作。那这个其实是因为我们为什么希望说我们消防队还没到之前，民众能够做119加 CPR 加 AED？ 因为我们当一个人没有呼吸心跳，他在4到6分钟开始，他每一分钟他的脑部的功能就会降低，我印象中是10%的。那一旦他没有呼吸心跳超过10分钟，脑部就会开始出现不可逆的损害。所以越早接触119加 CPR 加 AED， 其实对没有呼吸心跳的民众其实是最好的，能够让他到最后我们送去医院之后，然后他康复出院的几率是会变高的。所以我们现在也一直在鼓励民众能够做这件事情。那因为这个也有点谈到刚刚提到的自助互助，对不对？那帮忙，我们发现有这样的民众，那民众互相帮忙，其实我觉得这个真的是一个很有爱嘛，对不对？那我们市长一直强调说希望我们成为一个有爱的城市。那坦白讲，我们假如说对一个陌生人来讲，我们都愿意伸出援手来做这件事情，那其实是很好的事情。那还有一件事就是说，以前我就算学过 CPR 加 AED， 我也到现场我可能不敢做。那为什么不敢做？因为他怕后面有责任的问题。是。那现在在紧急医疗救护法里面已经明文规定，就是说，假如说你出手施救，只是基于民众有危难的情况下，你去帮忙，那这个责任是可以排除的。所以大家不用担心说我现场要实施 CPR 加 AED， 但是我却后面有责任的问题，这个可以不用担心，因为法令已经明定了这件事情可以来处理。那最后一个稍微跟大家谈一下，就是我们现在的指挥科，就是各位打的119，我们都会在线上教导你做 CPR 加 AED。因为尤其我们在做 CPR 的时候，可能会要压胸，会压错地方，压的位置，还有压的深度、压的频率，那这些可能你都会不知道。但是我们现在线上就是打电话报案的那一位民众，其实我们在线上都不会挂电话，那可以持续的教导民众在线上怎么样来做，进现场怎么做这个 CPR。对，那我觉得这个都是希望说我们的OCA 的存活率
能够提升，因为我相信假如说我们真的遇到这样的民众，我们让他能够未来能够康复出院，他影响的不是只有一个家庭，他可能是影响一堆人，一堆尤其他的亲朋好友，所以假如能够让他能够康复出院的话，对这个对我们基隆来说应该是很好的事情。是真的，就是要自助互助，就有爱城市，那也不要担心后续有责任，因为民法法律已经有规定了，所以大家如果学会这样技能，等一下我们有竹君，我们的小队长要带大家来示范一下。好，那刚刚说到这一个，一定有一个案例要跟大家分享，就之前呢有那个公车司机真的开车开一开，就突然间心脏不跳，我们来看看这一段影片。好，只要你继续压，你继续压，继续压。公车司机昏迷，失去了意识，两名消防队员到场，分秒必争进行急救。哦，喉卡吗？还有呼吸，还有呼吸，还有呼吸。上月29日，基隆公车处一名司机开车途中身体不适，却还是硬撑的将车子停在路边。司机送医之后一度命危，插上叶克膜，昏迷10天。最近传出司机苏醒、康复、出院的好消息。我觉得有一种就是成就感，对，就是把一个人从鬼门关就是救回来，是一种就是很感动的事情。公车司机康复出院，从鬼门关将他救回的七堵分队队员罗竹君相当开心。其实，在同一天，八堵派出所也发生货车冲撞事件，他也协助将女警送医。去到现场，我只是想说，赶快看有没有受伤的人，那就是受伤的人在哪里。我只想说他有没有受伤，然后需要什么样的帮忙这样子。对，没有任何的，就是害怕或是任何的悬念这样。我们看到那个公车的那个影像。就是有民众已经在做 这方面的急救了，这已经是很棒很棒的一件事情了。然后再来，我们到达的时候，那个远景在现场又帮忙做急救的这件事情，所以让我们的 DACPR 还有我们的整个到院前的救护，整个完整的串联在一起，民众的急救，然后我们到达现场也做一个正确的判断，然后帮他做一个正确的处置。相对的，这样到医院之后，他被救活的几率就相对的提升。因为其实消防人员平时处于一个非常大一个高压的一个环境，那我相信同仁他的一个能力来自于他的一个自信，那自信来自于他平常每日的一些熟悉的基本的技能训练，所以当他遇到这样子的一个特殊状况，他就能够非常临危不乱的去判断当下的一个情境，做出对患者最适当的处置。为了鼓励消防队员抢救 OCA 到院死亡患者，基隆市府从去年编列奖金来激励队员。去年总计有6名队员接受颁奖，而截至今年2月为止，就有2位民众被消防队员从鬼门关救回，康复出院。目前我们所谓的救护的生命之链大概有6大环。那其实前面我们一直在鼓励说，包含目前现场 OCA 有协助急救的。我们的包括义消、我们的警消，甚至未来我还希望说，我们的民众有加入的话，我们也可以请市长来颁发这个奖励金。因为从消防员还没有到达前的 CPR 加上 AED 的急救，或者是我们同仁到达接手的 CPR 加 AED 的急救，一直到甚至到医院之后他们的救治，其实这一连串的生命之链都是有它的功效的。才有办法让一个 OCA 的病患从没有呼吸心跳一直到能够康复出院，甚至康复出院以后他还能够自主的生活，那我相信这个对后面两个家庭是比较重要的。也就是说，我当然希望说未来我们基隆能够达到所谓的全民 CPR， 所有的民众他都会做，包括我们的警义消跟所有的民众，那也能够让我们基隆能够达到所谓的有爱城市。因为看到自己的市民有困难的时候，那我们的其他的市民也能够及时的提供一些援助。年资10年的罗竹君拥有多项的救护执照，平常热爱运动健身，对他而言，成为消防队员除了是工作，也是神圣的使命。真的是神圣的使命。竹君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如何自救或是救他人。如果是以这个公车司机的案例来说的话，其实当初我们分队接收到的讯息是，有一个公车司机昏倒了，然后我们赶快赶到现场。我想说，一个公车司机在车上昏倒，会不会是心肌梗塞这种突发状况？就到现场，就开始评估那个公车司机的状况，就发现他已经
没有呼吸心跳，可是民众并不知道他已经没有呼吸心跳。如果这个时候民众可以事先发现，然后给予他就是正确的 CPR， 其实可以增加他的就是救回的几率这样子。那在现场的话，我今天就来教大家就是怎么做 CPR 加 AED。安妮在现场，这是安妮。好，那我们在现场的话，我们会先叫他先生先生，然后他如果没有反应的时候，我们可以顺便评估他有没有呼吸，好，看他胸部有没有起伏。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叫旁边的人，就用指定的，这位穿黄色的先生可以帮我去打119吗？然后这位穿蓝色衣服的先生可以帮我去拿 AED 吗？这样子。好，然后我们就实际上我们就压的位置就是两乳连线的中间，好，用我们的掌根，好，压在这中间，然后手扣住，两脚打开，用身体去压，好，然后每一分钟压100下到120下，好，以这样的速率一直压，然后如果有 AED。来的时候我们就打开 AED， 就另外一个人帮忙打开 AED。 然后一个人还是继续压，系统正常，保持镇定，检查病人反应，呼叫援助，将贴片贴在病人胸部的那这个上面其实都有画图，好，然后这个一个就是贴在病人的这边，将贴片贴在病人胸部的皮肤上，那一片贴在这个，将贴片贴在病人胸部的皮肤上，正在进行分析，不要触摸病人。他在分析的时候就不要触摸病人。正在进行分析，然后 AED 会分析，他会建议你要不要电击。建议电击。那如果他建议电击的时候，病人按下电击按钮。他说按下电击键，我们还要再讲一次，不要碰触病人。好，然后我们才去按。已经电击。电击之后，我们就继续刚刚的双管齐下。嗯，如果只要电了就没事，就这样一直压，一直压，压到我们救护人员来到现场为止。那小军主播要不要来试试看？我这样知道，因为我刚刚看，我以前都一直以为那个只要贴了之后，然后就电击它就没事，没想到一边电击，还要一边一直按到那个救护人员抵达现场。对，因为我们在电击的时候，电击也不是一边电击一边压，而是这个 AED 它叫做傻瓜电击器。那为什么叫傻瓜电击器？就是一般人只要拿到了，只要电源打开，它就会用。所以刚刚你看我们主君在示范的时候，他其实有各个阶段不同时间的引导。哦，那因为他有一些重点的事项，譬如说要电击或者在评估，我们是不可以触碰的，不要到最后我们要救他，而且我们自己被电了。对对对，所以这个还是要很小心的。虽然说他叫傻瓜电击器，但是所以要按下电击器之前，就是他有说不要碰触病人，这个是很重要的。如果你触碰他，可能另外一个人会一起倒下去这样子。哦，对，所以他的电击力这么强大。对，他因为他要把我们的心脏电停，然后我们再给他正确的速率，让他恢复到就是原本的心脏的跳动这样子。对，好。哎，谢谢竹君，哎，大家应该都学会了吧？最重要就是要听他的步骤，让他引导你一块来了解，一块来救这个病人。然后救人一命胜救七级浮屠，所以大家就要把这样的技能学习起来。但是如果自己就没有办法，对不对？如果很不舒服的时候，如果自己可能发生心肌梗塞这一方面的疾病的话，你可能就是要看你平常有没有用药 NTG。好，如果你有用这个 NTG 的舌下含片，可以赶快服用，然后这时候赶快打119。好，然后你最好
躺下，维持一个舒服的姿势，不要一直动来动去，因为这样会使你的耗氧量增加。哦，对，是，所以大家有点不太舒服的时候，就记得赶快打119。然后我听到有的人还要深呼吸、咳嗽之类的，这可能也是有效的，对不对？然后重点是要赶快打119啦，请大家赶快求救，对，赶快来求救。好，那刚刚说到这一个求救部分，大家学好之后，那就是来看看我们来检视一下我们的消防局哦，有没有一些新的政策？我们要先带大家来看看我们的营业场所要注意喽。我们7月1号如果违反了消防法，将直接开罚。国内近年来重大火警事件频传，营业场所消防安全受到重视。立法院去年三读通过消防法修正案，营业场所违反消防安全就可以直接开罚。消防法自从去年的5月修订之后，那在6月公布实施，那对于一些营业场所违反消防安全设备设置的一些相关的规定，都把它改成现在的所谓的即时法。那即时法也就是说，当我们去检查的时候，一旦它不合格，就会立即开罚。那这一点，我们基隆市有相对有半年的宣导期，那目前也在宣导期当中，所以基隆打算在7月1号开始，将会依照法令来执行。现在要测试探测器，如果探测器有动作的话，会联动警报系统。不管是烟雾侦测器，或者是收信总机。消防队员会同消防设备室进行营业场所消防检查。排烟设备针对于室内场所，只要有浓烟，它的排烟的效果是非常重要的一环。因为火灾的时候，其实火灾真正杀手不是火，而是浓烟。那尽速的把浓烟把它导向正确的方向，才有利于人的一个求生。消防队员执行安检，过去检查早缺失，只能开立限期改善单，也让不少业者心存侥幸。加上消防队员来回复查。不止旷日费时，也浪费人力。那一般呢，室内消防栓是火灾初期是一个很重要的东西，所以我们来的时候，室内消防栓一定会是检查，因为是在火灾发生，让我们他们自主的管理，他们第一个灭火器没办法去使用，就可以用室内消防栓来灭火。那第二个就是排烟设备，因为火灾发生的时候，这些人要避难，第一个先把烟排掉，让民众不会去受到灾害。这回消防法大翻修，针对营业场所规定变严，并且提高罚锾，最高重罚30万元。其实我们场所的话，每一个月都会委托厂商进行设备维修甚至保养，一发现有消防设备有损坏，或者是说不堪使用，会立即做更换。加上基隆市消防局的侦事分队那边也有做定期的宣导。这次消防法的修正呢，最主要呢不是要处罚民众，因为前面有惨痛的灾害。那政府呢是希望民众要有自己的财产，自己来保障自己的生命，由自己来保护。可能会有一些不合格开罚的动作，那我们当然希望说，假如有一些营业场所，它的防火管理做得非常的优良的话，我们也欢迎各个场所在于你的设备堪用、防火管理良好的情况下，到消防局来申请。我们会在场所外面贴一张有关于这个场所是优良防火管理的场所，那也让我们的民众看到这个标示，能够到这个场所更安心的消费。在正式实施前，基隆市消防局积极针对各业者进行宣导期及辅导期。但7月1日起会依照新法规开始进入检查期，消防局呼吁各营业场所加强场所内的消防设备及防火管理事项。真的要提醒所有店家要注意，不知道我们基隆有没有店家都一直劝导不听，然后现在就要直接开罚，我们要请教局长。这个是其实是因为内政部消防署因为之前的一些灾力所造成的重大人命伤亡所改变的一项很重大的措施，那在去年的6月公布实施之后，每一个县市都实施了，很多县市对，在今年的1月1号其实都已经开始做开罚的动作。那我们基隆是利用前半年来做宣导期，让我们的一些营业场所知道有这样新的规定，然后在7月1号即将要开始做这个动作。我们真的是有爱城市，
罚了比人家晚。这个也不能完全这么说，而是我们希望说让大家有一些准备的时间。那因为以前的准备时间比较长，那现在准备时间变得很短，也就是但是我还是要呼吁大家，其实刚有提到说不是以开罚为重点，而是我们希望说你要业者要让自己的消防安全设备是堪用的。那我常常在有时候在宣导的时间就会去跟民众所提的，我说其实一栋房子这些消防安全设备都是民众自己花钱买来的，但是呢却当它故障的时候呢却常常就不太理它。那我跟你今天去买一台冰箱买一台冷气回来，假如今天它忽然不冷了，你觉得会怎么样？我相信民众第一时间打电话到那个厂商那边去，请来帮我看看这个冰箱跟冷气发生什么事。但是遇到消防设备故障呢，你却不可能会拖很久才会去做这件事，才让它修复，甚至要等到我们消防队去检查，检查之后他才去找厂商来看看，哎，我们这个设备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啊，但是一个是会保障生命安全的，啊，你却不理他。很久才修，但是一个冰箱，说真的，冰箱冷气坏掉，可能应该不会怎么样吧，半年一年我也不会怎么样。那所以我还是要呼吁民众，就是这些，坦白讲，这些设备是我们自己花钱买来的，那会保障我的生命安全。所以，假如说他今天真的故障的时候，我要赶快找人家来修，让他维持堪用。是。所以刚刚这个法令的目的，其实是希望说，有一些比较关键的设施设备在营业场所。我们希望说它随时都要维持堪用，那假如有不堪用的情况，那我们就会采取开罚的动作。哎，这真的很重要，最主要就是要保护好自己，就是强化这个防灾的设备。是是是。那同样呢，要强化我们的防灾能力呢，其实消防局就有推出一套的系统，防灾系统的教育训练，这个是什么样的 EMIC 呢？哦，这个 EMIC 其实是我们消防署为了统整大家在面临灾害的时候，我们都会成立应变中心。那所有的进驻到应变中心的同仁都要会操作 EMIC 这件事情，所以我们就在今年，我们通常会在防汛期前把各局处的防灾人员召集起来，然后把今年，像今年有，今年应该是 EMIC 2.0， 就是它已经有升级版的，那可能一些操作的程序会不太一样，我们利用在防汛期前来进教导这些防灾人员，知道说，哎，未来进驻的时候，他怎么样来操作这个系统？是，对。他还有一个很重要，就是我们基隆市消防局要成立搜救全队，这是什么呢？我们一块来看看。一消弟兄穿着厚重的装备进行水带建立训练，比速度还要比准确。另一关，一名30岁的男子遭到电击，救护人员把握黄金时间展开抢救。恭请市长就任。113年基隆义消教育及全国体技能交流示范演练，27号在中山高中举行。现在的灾难蛮多的啦，层出不穷啦。那我想，对于救灾的设备啊、装备啦，以及救灾人员的训练方面啊，都要来加强。要让基隆的特搜队成为一个经过认证、拥有这个专业的配备跟能力。目前正在订定相关的计划，包括要有这个搜救犬，引进搜救犬，然后另外就是我们也要培养我们的同仁来做领犬员。哎，真的是要提升我们的救灾能力，这个很重要。他都闻得到，我们闻不到，局长。啊，这方面我稍微说明一下，就是我们第一个阶段可能的重点在于我们的搜救队要更能够更健全。那当然包括人员、装备、器材、车辆以及搜救犬这件事情。那这个我们希望说在明年能够达到中央消防署的 NAP 的认证。那我们预期的目标是希望通过中型搜救队的认证。那所以这个我们还在订定啊，那要这样养几只犬？不一定，他是没有一定，但是我自己是希望说应该要最少要养2只吧。那因为
我们两只那必须有两个领犬员，是，那领犬员会有勤休嘛，我至少在24小时我随时有一个领犬员加上一只犬能够出勤，万一有灾害需要支援的时候，那我们就能够出勤这样。那第二个就是刚刚有提到那个，我们希望说救护能力，我们自己同仁的救护能力还是希望能够再精进跟提升，所以我们最近也是引进了所谓的12导程的心电图。刚刚有提到说心肌梗塞，对，对不对？那假如说我们今天被119呼救之后，我们的像救护车到现场，发现民众有胸痛、有心肌梗塞的迹象，那我们就可以来利用我们车上的12导程的心电图进行测量。那我们及时可以把影像传回给我们即将送去的医院跟医生来看，那医生的判定假如说有可能是，那他们就可以先，我们还没到达之前，他可以先启动等一下要因为心肌梗塞而要实施的那些急救的措施，他可以先准备，那都是希望说我们不要民众去了然后才医生才判断是这样的情况，然后才开始准备，我们希望缩短他准备时间，准备的时间。那接下来就是我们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希望运用一些科技来提升我们的救灾的安全，包括我们今年预计要买有四部的这个救灾的机器人，以及6台的无人机。那无人机我还是要跟基隆的民众说明一下，我们基隆的无人机其实目前做得很好，我们也有一个无人机的控制中心。那这应该是目前全台湾的消防局里面只有基隆有做到这件事情。基隆山多。对啊，所以我觉得这个我们可能可以再运用科技，然后来协助我们救灾。那因为我们同仁目前也有因为新的勤休制度的关系，所以当然人力会受到一点影响。那既然人力受到影响，我们当然希望说科技能不能辅助我们，能够让我们以比较少的人做比较多的事情，那能够保障我们基隆的安全。是，真的好多哦，而且不止这个，还有潜水员的救援训练，现在正在训练。哇，总共有15位，这是什么样的训练？因为我们基隆的地形的关系，我们有山、有河、有海、有港。对，然后夏天又快到，那夏天到的时候就会有溺水的情况。对，所以我们希望说我们的同仁能够在防汛期前能够接受完一些，尤其还没有训练接受过潜水训练的人，我们希望他先同仁先去做这样的训练。那目前正在训练中，应该是在这个礼拜会结训。是，这礼拜就要结训哦。其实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就是要携手各社区来进行我们的防灾设备、防灾能力。我们要请教局长，因为其实我知道，每当这个防汛期前，其实就有一些演练灾害的一些示范点，那你要不要跟大家分享一下？这种你刚有提到所谓的韧性社区，那这个也是我们强韧台湾在推行的啦。因为刚刚我们一直谈到自助、互助、共助，那在重大灾害发生的时候，其实民众有可能在3天会看不到公部门的人。那因为这3天，我们刚才提到说啊，为什么要准备3天的饮食跟水？那现在就是啊，这3天我到底在自助互助能够做什么？所以刚刚有提到说韧性社区这件事情，我们希望说自己的社区不一定是大楼，也有可能是里邻，那能够利用平时我们把这个组织建立起来，那在这3天，万一在真的重大灾害发生的时候，他在这3天就能够有一些事项，哪一些人能够出来做协助，那这个都可以在事先我们就先把它准备好。对啊，大概就是这样的概念，就是以站在互助的基础上去做准备。是，这真的很重要，尤其是这个防汛期要来，然后最近又是地震频团，大小震不断，大家都要好好的准备一下自救的一些包包啊，然后能力啊，然后如果真的碰到困难的时候，也不要吝啬，也不要担心后续，就是出手去帮助他了。我们时间剩3分钟，我们要请3位再跟我们朋友、观众朋友们呼吁一下吧。我们先请朱君。就是我还是要呼吁一下，就是如果打119报案要注意的，就是说可能人事时地物要讲清楚。好，如果说你没有一个确切的地址的话，你可能就是有大的坐标，譬如说我在什么路上的大
大麦当劳旁边，可能类似这样。然后你需要什么车？救护车或是消防车？然后有几个人受伤？这对我们第一次派遣的就是车辆就是非常重要，也会比较精确。如果你有两个人受伤，那就可以说，哎，我需要两台救护车。所以就是报案的时候记得要说清楚。然后我们要请教君威。其实我们这一次去花莲救灾，其实我们都是秉持一个同岛一命的。那其实我不管去到哪个地方协助我们的民众，其实我们都是秉持着我们的初心。那我希望说，在我们基隆市自己本身在救灾的时候，其实我们一定也是为了我们的市民的安全，为了我们同仁的安全，所以。有时候也许在火灾现场的时候跟民众也许会有些，还是希望说民众能够给我们一些多多的一些包容，跟我们多多的一些支持，因为我们都是守护着我们的家园，也许在现场会有一些可能跟民众所想的不太一样，可是我们都是消防员，我们都是秉持的初心，说希望我们能够守护我们市民的安全，那希望市民能够给我们多多的支持跟鼓励，是会多多支持我们的消防队员。然后最后我们要请局长。其实我们消防局的工作，不管是在火灾预防、紧急救护，或者是灾害抢救，我们都希望能够做到自助跟互助。那我希望说，站在自助互助的这个情况下，包括我们刚刚说的七月一号要及时罚的这件事情，其实就是也是站在自助的角度，我们自己维护自己的消防安全设备，让它可以运作，那社区能够互相帮忙。那基隆是一个，我觉得是一个小而美的城市。那我还是真的希望说基隆能够成为有爱的城市，大家互相帮忙，谢谢大家。对，今天非常谢谢三位来宾哦，让带我们用知识还有能力来守护生命，为生命之烈上最扎实的一环。谢谢三位来宾，也谢谢电视机前面观众朋友，我们下次见喽，拜拜。拜拜。